把五花肉和米饭一起蒸一蒸，这个做法您一定没见过。而且这样蒸出来的五花肉米香浓郁，吃起来一点也不腻。蒸好的五花肉切成厚厚的薄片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能让我开心一整天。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感谢大家了。再准备一根黄瓜，也给它切成薄片，肉跟黄瓜搭配，这样吃上去口感更加的清爽不油腻。空碗中加蒜末、葱花、小米辣，用热油激发出香味，加入适量的白灼汁，搅拌均匀。是不是很简单？蒜泥白肉这样做法简单清爽不油腻，非常适合天气炎热的时候食用。喜欢就关注我，收藏做起来吧。